好，我们来拆个快递。这是一个戴森的吹风机，它的故障呢是吹风的话呢可以，热风也有。他说吹风的那个不能开到3档，一开到3档的话呢，马上就停掉了，机器就停掉了，就像关机一样。但是温度呢可以加到3档，都没有关系，就是风速不行，一加到3档就停掉。他这个之前说在官方修过，换过电源线，讲其他的没修过。他说是正品的，我们拿出来看一下。它这个上面没有那个标啊。这个吹风机的话呢，拆出来了，我们来给它通电啊。他说这个开机的时候热风调到3档，大概吹1到2分钟不等，就会自动停掉了啊。2分钟左右的时间也挺长的。它这种故障的话，可能是主板问题或者是电机问题。我们来插电试一下啊，但不吹那么长时间。现在呢是关掉的啊，这个噪音有点大啊。现在是3档3格分啊。回头我们来给它拆掉啊，拆掉看一下。先这个拆箱的话就拆到这里，拆掉检查一下。现在不能通电时间长啊，防止到它会里面东西烧掉啊。先拍到这儿。这个吹风机我们已经拆掉了啊，很麻烦这个吹风机。它这种故障的话，必须要全部都拆掉。这是它的电机，11万1000转的啊，在这里是戴森原装的电机，这是它的主板。它的这个是双层板，外壳在这里，外壳里面很脏，太脏了里头，等会要清理。这个是它后壳，然后我们现在来测量一下它的这个主板，它开机是正常的，就是这个风呢一开到3档的话呢就停掉了啊。然后我看它这个也没有阻挡啊，整个一个风道也很畅通，没有哪里被堵住啊，所以这就很奇怪。我们来测量一下它的这个电阻啊，这边有2个电阻，这个在以前那个维修的视频我都拍过啊。然后呢，我看一下啊，它是这边呢是一根线啊，然后呢还有一根黑色的线，那根黑色线去哪了？有根黑色的很短线啊，那根黑色的短线呢是接开关的，那个黑色的短线我看是哪一根线啊？因为被我走这个开关上给它焊下来了啊。哦，在这呢啊，缩这里去了。它是这根线啊，这根220的线啊，一根接这个，比如说这个是零线啊，然后接到主板上，到主板上过后它会形成回路，对吧？然后呢，这也是开关进来那根线，开关进来那根线的话，然后到这里，从这的话你就到这个电阻啊，这个是个温控电阻，2个温控电阻，一边一个。然后这个温控电阻导通正常过以后呢，这根线呢就到这里，到这里过以后呢，它经过这个机械开关啊，这个机械开关转一圈，然后通过这根黄线啊，又回到主板上，就形成通路。也就是说，它这一根白线进来过以后绕一圈啊，通过这根黄色的线，然后到达这个主板上，就是这样的一个220的一个回路。如果说它这个前面有问题的话，不通啊，会直接不开机啊，会直接通电没反应。如果比如说像你通电有反应，闪灯啊，或者是吹一下就停啊，那前面都没有问题啊，证明它是通路的，那就是主板上的问题。这个主板的话呢就不讲了啊，这个主板我之前都讲过啊，它这个是比较复杂的，上面有2个芯片是带程序的啊，然后呢这边的话呢它有几个管子，大概是6个管子。6个管子的话呢，在驱动这个电机啊，然后呢，还有它前面的一些功能。那个管子在哪？这个好像是 RGBT 啊，这2个。我看它那一排管子搞哪去了？下面那个带程序的那个管子，带芯片的，带程序的，应该在这下面啊。
然后呢，它这一根线的话是电机啊，驱动电机的。然后到这里，到这，那个在这下面啊，在这下面。好，我们来测量一下它这个电阻啊，电阻应该没问题，它是通的啊，因为它开关的话，它那个风扇能转啊。现在是1.7欧，看一下这个，两个应该是一样的，差不多啊。然后我这边的话呢，还有备用板啊，这个是备用板，这个主板的话呢是坏的啊，这个主板是坏的，它是闪灯啊。电机也换了没问题，也不行。这个是发热丝是好的啊，这个发热丝是好的。然后它这个前面也有电阻，这个电阻的话呢，估计不太好测啊。我们可以整体来测量一下，如果它通的话，一个1.7，它加在一起的话，应该在3欧左右。我们看一下啊，正常来讲的话，它是这样的，看它个通啊。3欧，哎，不对，这个怎么是兆欧啊？我看一下啊，2啊，那它这个前面这个电阻好像是被我拆掉了啊，我记得好像被我拆掉了。它有些东西是可以用的啊。那么呢，这个的话，它这种问题的话，我们要重点检查一下它的那个电机驱动的部分啊，因为它那个大电流的话，可能就风扇就停掉了啊，所以说我们要来检查一下它的这个电机驱动部分，看它这个上面的电机驱动是这个，它两个是一样的啊，这个板子都是一样的，这是一模一样的板子，但是上面编号不一样啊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电机驱动的，这边有2个管子，然后它主要是在下面这一层啊。在这里啊，它这下面还有一个大芯片，等一会儿我来检查啊，然后没有问题的话呢，我们检查到问题给它换掉啊。还有这个也要检查，这个也是一个温控。好，这个先拍到这儿。这个吹风机我们已经装上了啊，然后这个开关还没装，这个开关用胶粘啊，然后这个里面都装好了，搞好了啊，应该没问题了。我刚才测试了一下啊。测试了一下，它那个没有再关机了啊。然后我们现在呢来吹一下啊，因为它的这个风力比较大啊，开机过以后噪音比较大啊，所以我们来找一个东西给它压一下。等下的话，这个东西会吹跑掉。然后看一下啊，现在呢我们打开。现在都是3档啊，风格也是3档啊，温度也是3格啊。然后分数降下来，把这个分数加大啊。好，它这个温度也降下来了啊。好，应该没问题了啊。这刚才我也装好过后我也测试了啊。这个要拍一下啊，在这个装好过后再拍一下啊，因为刚才我测试的时候这个把手没有装。OK， 这个就搞好了，感谢大家观看啊。